好，最后我讲一个东西哈，来这边我先把我们电脑里面有一个东西叫小算盘，在所有程式的附属应用程式里面有一个叫小算盘。我先用小算盘算一个东西给各位看一下，比如说我举个例子，5除以2，我先问一下5除以2的商是多少？那余数是多少？5除以2的商是2嘛，然后余数是1嘛，对不对？可是你会发觉我们常常用这个计算机，5除以2等于一算直接给我2.5，没有它的商不是整数，然后它也没给我余数，有时候就会很困扰，有没有？你有没有发觉哪一个计算机可以直接帮你把商算出来，余数算出来的？有时候你真的就是要想要得到那个商是多少，余数是多少。所以呢，我们来教各位一个东西。比如说我现在在这下面直接做哈，比如说呢，我随便找一格，比如说我这边打个那个什么除数，然后另外一个叫被除数，然后呢，另外有一个商，另外有一个余数，不是这个 ，OK。这边先教各位一下，余数我们要用到函式，余数的函式是等于 MOD，OK，MOD。所以呢，来，我这边我先打一个，比如说除数是，刚才我就用最简单的5，应该是。不是这边对不起，我弄反了，我应该这边是应该是这样子吧？被除数，被除数是5，除数是2。那我先借问各位，我的商应该怎么算？各位用刚才用过的函式，你觉得要怎么算？如果我们我先讲一下，如果我们很简单的等于这一格除这一格，算出来的会是2.5。但是我现在我要商，我要整数，所以呢，对，就是加 int。所以呢，这个地方我应该是等于 int 刮弧。这个除这个 ，enter 就是2。那余数呢？余数当然你也可以用5去减掉2乘以2，算出来。那个公式要写一个那么长的公式太累了。我刚才介绍的那个函式叫 MOD。MOD 呢，一样。刮弧之后，它是2格哦，你不要写除，然后逗点除数，刮弧 ，enter， 余数就是1。我随便再举个例子，好，你看这公式我已经写出来，我这边我随便写了25除多少？假设25除以7，请问商会是多少？3嘛，那余数呢？余数是多少？4。所以你看我这边打完 Enter， 商跟余就出来了，可以吗？所以呢，商的公式一定别忘记，用正常的除法之外，你还要加个 int， 这才是会变成商。那余数呢？它是用 MOD。但是呢，它里面是要放2个参数的，它里面要放2个参数，所以是 A20 逗点 B20， 这样就可以算出这是除数被除数之后所得的商
跟余数，这样 OK 吗？好，所以呢，像我们一般计算机，或者是工程用的计算机，很难算出说它的商是多少，余是多少，你就可以用 Excel， 你可以把它打一下，然后这样子的话，以后你在算东西，你需要有商有余的话，这样子放上去，你就改变。比如说，甚至我再举个例子哦，6.25除以1.2，有没有人这样算过？然后商是多少？商基本上就是我这商一定都是整数，那算出来剩下的就是余，所以我只要按 Enter， 各位可以看，5乘以1.2是不是6？所以那剩下的余数就是0.2，这样了解吗？可以吗？好，所以这种有这个东西，商怎么算？商的话没有一个直接的函数，各位可以直接用 int， 其实就很方便。好 ，OK， 然后呢，余数 mod 直接用，好，那就是它的取余数了。好，各位可以练习一下哈。